加入无线新闻部五年的关可为星期三在 Instagram 宣布要离开 TVB 了。他在 Instagram 到出 post 说，由记者做到主播，所有经验都难能可贵，多谢大家的支持。更加将过往采访的画面合埋做一张相做纪念添。现年28岁的关可为好低调，今年3月才开返个 Instagram 账号分享日常生活。他2017年在香港电台做实习记者，第二年加入 TVB 新闻部，报过财经、港文和天气。他在2020年疫情期间曾经去过武汉进行采访，当时不少网民都担心他只是戴口罩防护不足。他在2022年成为主播之后就获安排主持探古寻源。